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我是沙青。今天呢，我回家的时候，我们家的小胖弟，就上次打飞蛾的那个，他在学校买了他们合作社的东西。那大家都知道，合作社的东西一定是盗版的嘛？对。不过因为他硬要我拍，所以我就拍了。那我有一个解答，我有一个问题，就是上面写的是什么 ？GFI 吗 ？GFI 又是什么？对 ，GFI 是什么？因为我真的没有很常来看神奇宝贝，我的现在应该要说宝可梦。好，那我们就从最基本的，这个就是宝贝熊啦。然后我们看这里面是什么？这只是那个，不够亮，我等我一下。这只是不是尼多啊？啊，开了还不是很清楚，你都忘吗？下一个呢是这个蓝色的，我也不知道什么，我知道这一只叫做比卡丘，然后它的眼睛被我弟乱换，对，它眼睛就变成这样了。啊，对，就是这样，这个更清楚。比卡丘，你看得到吗？对。然后这个 GFI 我不知道什么，而且它是五吗？我也不知道。这只是那个，这只很强啊，这一只。这只是好像很强，我忘了它叫什么了。妈啊 ，fuck！就这一只，对，这一只，知道的告诉我，在下方留言，告诉我这是什么。好，然后这个是爱心球，里面装的是 XY 的吗？草野猴，是草野猴还是花野猴？我不知道，随便啦。然后我记得它好像也有三个属性，有一个是火，一个好像是水，对，然后对，就这样。然后还有什么啊？最后一颗，这只是那个草苗龟，草苗龟的进化是吧？它叫做妙蛙花，应该是吧？妙蛙花，对。虽然说它前面不是做得很漂亮，不过一个30块，对，忘记说价钱，一个就是30块，不要怀疑，国小好多色的东西都是那么便宜，一个30块。不要怀疑，30块啊！我的饭，没关系，就下去。噔，就是一个杂碎。然后呢？